黑洞又有最新消息啦！台北时间1月18号下午4点，中研院天文所公布了最新一张黑洞照。别小看这张照片，里头有玄机。要验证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是否依旧颠扑不破，要研究 M87 黑洞有没有什么不明特性，都得从这张照片着手。在这一张照片之外，更要问的是，为什么能拍到更清楚的照片呢？不啰嗦，这次的世界望远镜团队加入了格陵兰望远镜的观测数据。它不仅是全球第一座位于北极圈内的重要天文观测站，还跟台湾非常有关。就让我们来看看这张黑洞照到底怎么拍的，这几张黑洞甜甜圈照又藏有哪些重要资讯？前一次的黑洞照你看过了吗？大家应该都还记得2019年的黑洞热潮吧？当年4月，人类第一张黑洞照 M87 的真面目被公开了，我们终于取得了黑洞存在的最直接证据。2022年5月，我们也终于看清楚那个在我们所在的星系中，在银河系最深处的黑洞人马座 A Star。这两张像是甜甜圈的照片掀起黑洞热潮，也带给我们不少感动，想必很多人都还记得。但是这两张模糊的甜甜圈，不管是对于科学家还是我们，想必都还不满足。我们想看到的是，能跟电影《星际效应》中一样，带给我们强烈震撼的完整黑洞样貌。很快就有了好消息。在 M87 照片公开后的3年，2022年4月，天文学家展示了另一组 M87 的照片。除了原本的黑洞以外，还能看到外围3条喷流，以及围绕在黑洞旁边的吸积流，更加完整的黑洞结构同时存在在一张照片上。有趣的是，在2022年发表的观测结果中，这黑洞似乎胖了一圈，直径比2019年发表的结果大了50%。这可不是说黑洞在几年间就变胖了1.5倍。不用担心，宇宙不会因此而毁灭。这主要是选用观察的电磁波波段不一样。2019年观察的电磁波波长是 1.3 毫米，2022年的波长则是 3.5 毫米。但其实1.3 毫米比 3.5 毫米的电磁波穿透力更好，也就是2019年的影像其实更接近黑洞的实际长相。对了，这张2022年的黑洞照其实并不是世界望远镜发的。你知道世界望远镜并不是唯一在进行黑洞观测的计划吗？为了观测黑洞，全球的电波望远镜进行同步串联，打算打造一个等效直径几乎等于地球直径的超大望远镜。因为我们无法直接打造一面面积跟地球一样大的望远镜，因此呢，我们得将分布在各地的望远镜同步串联起来，由数据分析来拼凑出整体的样貌。你可能不知道的是，全球的大型黑洞观测国际合作计划其实有2个，一个呢就是大家比较常听到的世界望远镜，简称 EHT， 主要以 1.3 毫米的波段进行观测，也就是大家熟悉的甜甜圈照。而另一个大计划是全球毫米波特长基线阵列，简称 GMVA， 以 3.5 毫米为主要观测波段。2018年 GMVA 还加入了新成员，让我们能看到最新的这张照片。其中一个新成员就是超强力助手 ELMA， 另一个呢，则是第一座位于北极圈内由台湾中研院主导的格陵兰望远镜 GLT。我们要先复习一下，为什么黑洞会那么难观察？这不只是因为它很黑，因为现在大家都知道，我们已经能确实拍到黑洞了。即使黑洞的本体是全黑的，围绕在黑洞周围快速旋转的物质，也会因为彼此摩擦与同步辐射，放出强烈的电磁波被我们看到。但即便它会发光，仍然是个难以观测的天体。直到近年，我们才捕捉到它的样貌。这是因为比起亮度，更难的地方在于 size。黑洞好小更准确来说是看起来好小。M87跟人马座 A Star 实际上都比太阳大上很多，但因为距离我们十分遥远，从地球上来看，人马座 A Star 与 M87黑洞的阴影尺寸分别是50微角秒和64微角秒。从我们的视角来看，就跟月球上的一颗甜甜圈一样大。但即便很困难，看到黑洞对我们来说十分重要。我们需要有确切的证据来证明我们对于黑洞的预测并没有错。例如，在2022年有照片证明银河系中间真的有黑洞之前，2020年的诺贝尔物理奖颁奖时，仍然是以大质量致密天体来称呼银河系中央的那个东西。现在从黑洞喷流、吸积盘、自转轴到光子球层，我们还有好多的黑洞特性需要更高解析度的照片来帮我们验证广义相对论的预测是否正确。
而我们对于黑洞和宇宙的认识是否需要调整？好的，我们知道为了追星是为了追黑洞，科学家无不卯足全力提升望远镜的解析度。但是为何格陵兰望远镜的加入就能够提升照片的解析度呢？要如何组成世界上最大的望远镜呢？越大的望远镜看得越清楚。那么为了将全世界的电波望远镜串联，打造等效口径几乎等于地球的超大望远镜，这些望远镜使用了特长基线干涉测量法。这些望远镜则被称为电波干涉仪。这些电波干涉仪通常由一系列的天线组成，例如位于智利的阿塔卡马大型毫米及次毫米波阵列 （ALMA） 就是由66座的天线组成的。最远的2座天线距离长达16公里。在观测同一个讯号时，通过比较每座望远镜收到讯号的相位差，就能够计算出讯号的方位角，进一步推算出原始讯号的样貌。而当这些天线数量越来越多，距离越来越远，就等于是一座更高解析度、口径更大的望远镜。例如 ALMA 的影像解析度高达4毫角秒，能力比知名的哈勃太空望远镜还要好上10倍哦。另一座位于夏威夷的次毫米波阵列望远镜 SMA， 则是由8座天线组成。虽然单座天线的直径只有6公尺，却足以模拟出一座直径508公尺的大型望远镜。利用相同的技术，只要透过原子钟将全球的望远镜同步，就能模拟出直径几乎等于地球直径的超巨大望远镜，也就是世界望远镜，或是全球毫米波特长基线阵列。没错，格陵兰望远镜 GLT 也扮演重要角色，但为什么要把望远镜建在北极圈内啊？毕竟这可不简单。为了要让望远镜在最低零下70度C的严苛环境中工作，还期望它能够发挥超越过去的实力，科学家改造了不少设备，甚至还要加装除霜装置。但这一切都是值得的，因为光是 ALMA、SMA 以及 GLT 3座望远镜，就可以在地球上构成一个超大三角形，等于一台巨大的电波干涉仪。而对于世界望远镜来说，也十分重要，因为在地球的南边已经有南极望远镜了，东西向呢则有许多来自中低纬度的望远镜，剩下的关键位置当然就是北极的格陵兰望远镜了。而特长基线干涉技术要在不同频段发挥作用，每个望远镜的相对位置也十分重要。格陵兰的地理位置与良好的大气环境，让格陵兰望远镜可以观测230 GHz 这个特殊波段的讯号，并且补足黑洞的诸多细节。根据官方的消息，未来还真的要登高望远，更上一层楼的把整座格陵兰望远镜搬上格陵兰岛山顶的峰顶站台基地，来观测690 GHz 的特殊讯号，期待能看到黑洞的光子球层，验证广义相对论的预测。顺带一提，这边提到的 SMA、ALMA 以及格陵兰望远镜不仅合作关系密切，这些重要计划台湾还都参与其中呢。SMA 是2003年启用，全世界第一座可观测4毫米波的望远镜阵列，也是史密松天体物理台与台湾中研院天文所合作兴建与运作的望远镜，每年也有许多台湾参与或主导的研究发表。至于2013年启用，位于智利的 ALMA， 则是由东亚、欧洲、北美共同合作的国际计划，台湾当然也参与其中。拥有66座望远镜的 ALMA 呢，也是地面上最大的天文望远镜计划。而有趣的是，由中研院主导的格陵兰望远镜所使用的天线，就是使用 ALMA 的原型机改造而成哦。最后，这次最新的黑洞照就是这张，在2018年4月拍摄，历经将近6年的分析才正式公布的照片。它与2017年拍摄、2019年公开的第一张黑洞照一样，主角都是 M87。你说2张照片看起来都一样？没错，虽然还是看得出差异，但2张照片大致看起来的确差不多。其实差不多才是最好的。这2张照片所得出的光环半径相同，代表在相隔1年的拍摄期间，黑洞半径并没有产生变化。因为 M87 并不会快速增加质量，所以这个观测结果非常符合广义相对论对于光环直径的预测，并且这张照片也让我们更加确定2017年拍摄到的甜甜圈结构并不是黑洞的偶然样貌，有相同的地方，也有不一样的地方。这2张照片光环上最亮的位置逆时针偏转了30度，光是这一点就将开启下一波黑洞的研究热潮。通过比较不同时间拍摄的照片，
科学家将可以深入研究黑洞的自转轴角度以及自转轴随着时间偏转的进动现象，并更进一步分析黑洞周围的磁场与电浆理论。因为 GLT 的加入，有效提升了 EHT 的影像保真度，科学家能取得更加真实的黑洞照，为未来的黑洞研究打下基础。例如挑战很难被拍到的光子环。这一集特别感谢中研院天文所研究员，同时也是格陵兰望远镜计划执行负责人的陈明堂老师协助本集的影片制作。也想问问大家，我们现在有了一批最新的资料，你最期待下一次的黑洞成果发表带来什么样的消息呢？你是觉得我们终于将成功观察到霍金辐射了吗？还是认为黑洞的模拟结果可能会发现超越广义相对论的新理论呢？还是黑洞里面其实已经有其他文明，而且我们已经成功接触了呢？好的，以上就是本节的内容。如果你也喜欢黑洞，一定要记得再看一次这次黑洞的照片。有其他想了解的黑洞与天文内容，也务必留言告诉我们。记得订阅偏赛半科学频道，开启小铃铛，加入我们的频道会员，锁定更多精彩的科学新知、科学议题。我们下次黑洞里面再见。